我们今天再看一个例题啊。我们现在有一个这个导体球呢，它的外面有一层绝缘体，有一层介电质，是同心球壳。不过这个介电质啊，它是两种介质啊，它一半，这是直径，圆的直径啊，这一半这一半，不同的介质。这个它的介电常数是 εr1， 这个的介电常数是 εr2。 好，那么导体球本身它的半径是 r， 那么绝缘体这一层的厚呢，啊，这一层的厚半径是 b 啊，就是它是在 a 跟 b 之间啊。这是导体球啊。现在我们要求啊，这个系统的，哦，不是，这是导体球，这个是导体球壳，这个是球壳，球两球跟球壳之间有一个一层介电质啊，这是球壳 ，OK。那么它是这样子的，这是一层啊，这边是另外的一种介质，我们用另外的颜色来画它。我们要求这个系统的电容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怎么做呢？我们以前讲过怎么求电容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先用电容的定义啊。电容的定义就是 C 要等于 Q over V。Q 就是这两个球壳分别带同等量的电荷，那么 Q 就是这个电荷的绝对值，那么 V 呢就是这两个球壳间的电位差啊。好，我们要注意这个 Q 啊，指的就是球壳上面所带的电自由电荷密度啊，自由电荷。然后这个就是 VAB 哈，就是这两个电位差。好，要用这个。那现在呢，这个题目并没有告诉你它带多少电荷啊，它没有讲啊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就，但是你一定要有电荷才能够算电位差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假设嘛，哈，啊，假设二球分别带正 QF 与负 QF 之电荷，然后我们就要求它的电位差啊。电位差我们用的当然是用电场来求电位差了啊，我们用的是电场来求电位差，那就是用这个啊 E dot DA 啊 DL 或者是 DS 啊，我们写 V 好了 ，V 先写 ，V 等于 E dot DL， 从 A 到 B， 从大 A 到大 B， 我们就假定啊，这个内球壳是 A， 外球壳是 B。那你现在求E怎么办呢？E我们以前是用什么来做呢？用电场的高斯定律，对不对？但是现在啊，因为有介电值的存在，所以电场的高斯定律啊不能用啊，不能用。好，那我们就求它的 electric displacement 啊，这个要等于 E zeroER 乘上 E 啊，电场
跟电位有这个关系，所以我们有电场要等于 epsilon zero epsilon r 分之 d。 好，这个令它第三式啊，之后呢我们就要用电位仪的高斯定律来求电位仪啊 QFN closed。 好，现在啊我们说这个当中的电场啊，这个地方的电场啊，你说 A 是这个地方，就 A 的电位当然是这整个是等电位啊，因为它是什么，是导体，对不对？ B 也是个等电位，因为也是导体球壳，但是它当中的电场会不会一样啊？因为这个介电值不一样，对不对？介电值不一样啊，你有没有理由说这个电场要一样呢？好，那现在我们怎么办呢？好，那我们就我们就在这个半径为 R 的地方，我们随便画一个哈。好，我们就在这里选一个半径为 R 啊，半径为 R 的地方，半径为 R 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画一个啊高斯面好了，我们先画一个高斯面啊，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，这是在介电值哦，啊介电值，啊我们说这个两边是不同的介值，这个是这个介电常数 epsilon r2。这个是 epsilon r1， 那么在这个地方的电场啊，应该有什么样的一个特点呢？我们假定这个电场是一，啊，这个地方的电场是一，啊，一，假设这个地方的电场呢是一，啊，我们假设 r 远，这个 r 是介于 B 之间，电场为一，我们不晓得什么方向哈。不过我们由这个电场在两个介值，这里有电场，那介面由电场介面的连续条件哈，电场的边界连续条件，我们有什么条件？连续条件是什么？啊 ，tangential component 要相连续，对不对？无条件相连续啊 ，tangential component 无条件相连续。那也就是说，啊，不管哪一个是第一个介质，也不管哪一个是哪一边是第二个介质，一定有这个 tangential component 要相连续。好 ，tangential。Direction 是什么方向？这个地方啊，这是这样子的嘛，对不对？当然，这样也这个这样子也是 tangential direction， 这个样子也是 tangential component， 只有这样子是 normal component， 对不对？啊，现在电荷是分布在这里，所以我们说它的电场的 tangential component 呢、啊，应该是指这一个 component 啊，不会指这一边啊，有对称的话啊，不在就是我们这个破面来，这个破面来看是这个方向哈、啊，这是什么方向 ？R 的方向啊，这是 direction of R 哈、啊，所以我们就说哈、啊，它是一 one R component 要等于一 two R component。这两个 component 相等，并且我们判断这个时候的电场啊，就只有这个 component， 就只有这个 component 啊，它这样子的，它没有这个 component 啊。那么在这个破面来讲呢，啊，只有这个 component， OK， 只有这个 component 哈、啊。那这个 component 只有这一个 component，
那么因此它就是一就是等于这个啊，所以我们说这个这个当中的一啊，一温等于一兔，这边的电场跟这边的电场是一样大，一样大哈。那么我们有这个以后啊，我们把这个带入第三式哈，你看把这个带入 equation 3, 啊，我们就得 D, 我们假设给它一个，我们这里有一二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介质一，这个是介质二，好，介质一它就等于 epsilon zero epsilon r one 乘上一啊，乘上一。好，那么因此一是等于 r 的方向，我们说这个一啊，仅仅是R 的方向哈 ，OK， 我们可以写成 epsilon zero epsilon r one e 的 r component。好 ，d two 呢，它就是等于 epsilon zero epsilon r two 乘上一。好，那么它是等于 epsilon zero epsilon r two e r direction 啊。好，这两半的电位一不一样，电场是一样。好，现在我们就由第四式啊，第四式，由第四式，我们说这个 d dot da 啊 ，da， 或者我们先写，我们取 da 啊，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取 DA 跟 D 是平行，我们可以现在我们可以随便找一个地方哈，随便找一个地方都可以啊，你找这里也可以了哈，我们用这个颜色，好，这个是 DD， 然后这个是 DA 啊 DA 啊，我这个应该画到这里来，画到这里来啊。D， 然后从这里开始哈，一 DA， 这是高斯面上面的哈，高斯面上面的，我们在这里写一下好了，我们取 DA 平行于 D 啊 ，D 当然 DA one 就平行于D one， DA two 就平行于 D two 哈，好，那么现在我们把它。把第四式来做一下，这是 D dot DA， 好，因为 D 跟 DA 啊是同方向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写成 D 乘 DA， 而这个 D 呢，我们可以因为两半不一样啊，两半不一样啊，所以我们就写成 D1 乘上DA1， 这个是左半面啊，加上 D2 乘上 DA1 好了啊，右半，好，我们把 DA 跟 D1 跟 D2 带进去、啊、D1D2 带进去，那它就变成 epsilon zero epsilon r one 乘上一 da one 左，再加上 epsilon zero epsilon r two 以 da two 右半。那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。就积出来了，因为这个都是常数嘛，一呢一它是我们由高斯定律知道同一个半径的一是一样大哈，同一个半径的一是一样大，我们可以这里写一下，一要等于 constant 哈，这是对称的 d
电荷分布，就是同一个半径是一样大啊，同一个半径，不同半径可能会不一样啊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式子就可以积分积出来了，这个就是 epsilon zero epsilon r 1乘上一，这都是常数，提出来 dA 左半的面积是二派 r。好，这一边 epsilon zero epsilon r 2乘上一，也是乘二派 r 平方。于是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共同项呢放在一起哈。epsilon zero 提出来，里头是 epsilon r 1加上 epsilon zero r 2乘一，再乘上二派 r 平方。好，这个是这边哈。然后它在右边呢，啊，它要等于 q f enclosed。QF enclosed 是什么？整个高斯面里头所包的就是这个啊，就是这个。我们不管你左边多少，右边多少，反正就是这个啊。好，我们说这个是高斯面。那现在我们就可以从那个式子等式，我们就得电场是等于二派epsilon zero epsilon r 1加 epsilon r 2 r 平方分之 qf 哈，电场的大小是这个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，我们干脆就把向量也写上去了哈，不要再写一行了，它就是这个方向啊，这个方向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带到第二式，带入第二式，我们就得 v 要等于啊 e dot dl， e 就是这个。那这些都是常数，我们把常数项提出来，二派 epsilon zero， 再来 epsilon r 1加 epsilon r 2分之 QF， 里面就变成 R 平方分之 DR 啊，它是从 R 是从 A 积到 B 啊，那这个积分我们积了太多次了哈，所以这个结果呢，它就等于二派 epsilon zero。epsilon r 1 epsilon r 2 qf， 好，里头就变成 a 分之一减掉 b 分之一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带入第一式，我们就得电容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带入第一式，我们就得 c 是等于 qF over V 啊，那它就等于二派 R 零，二派 epsilon zero epsilon R 1加 epsilon R 2 A 分之一减掉 B 分之一，好，这个要等于二派epsilon zero epsilon r 1加 epsilon r 2啊，这个通分以后 ab 拿上去，这个就变成 b 减 a 啊，当然它的单位就是库法拉啊，就是用法拉啊，所以这个地方啊，两种介质它当中的电场你要用连续条件啊才能够决定。好，那么你们回去自己做一下这个题目。哪一个？这个。这个中间怎么样？右下角这个。哦。
因为他在这一点，我们随便找一点，这一点的切线方向要相等，对不对？切线方向的，这是整个球啊，整个球啊，你把它破开啊，那电荷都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它切线只有什么方向呢？这个算是切线，还有一个什么方向？这个也是切线啊！你一个球这个样子，一个面这个样子破开，这是切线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切线？这个切线。它现在电场可不可能有这个切线呢？可不可能有这个切线？这个切线一定有，对不对？会不会有这样的切线呢？不可能嘛。因为这个电场哈，这边是半个球，对不对？这边是半个球哈，那电荷都在这个里头，这个里头，所以它如果切线要相等的话，只有这个方向，它不可能这个方向，这个方向你是朝这里还是朝这里？朝哪个方向？这是不同的。这边介质跟这边介质不一样哦。你朝这边就是 Epsilon R1 R2 这边 Epsilon R2 这边的介质啊，你这个切线方向相同，是这个方向还是这个方向？不可能有这个方向嘛啊，那一定是什么？这个方向嘛，只有这个方向。好，它不可能有 normal direction，不可能有这个方向，那只有这个方向，这就是整个的向量就是这个方向啊，所以电场就是 R 的方向 ，OK， 就是 R 的方向哈、啊。好，那么你们回去啊，做一下，我把这个题目稍微改一下，啊。同样的做法你们去做一做。好，我们现在假定说另外有一个题目是这样子的，它是一个圆柱壳哈、啊，它是这样子的啊，这个半径是 A， 这个半径是 B。好，现在我们呢，也是圆着这个，圆着这个，我随便画一个哈，圆着这个直径的方向，把这个介质啊，这里有两层介质，这个当中有介质，不过介质两种，啊，一个就是 epsilon R1， 一个是 epsilon R2， 啊，我们有两种介质 ，OK， 还是这样子啊。哦，这个是，好，这个 epsilon R1， 这个 epsilon R2， 我们假定这个高啊是 h 呢远大于 a 跟 b 哈 ，h 远大于 a 跟 b， 求这个电容是什么？这个系统的电容哈，我们求。C，OK，、okay? 好，你们回去做做看哈，跟这个做法是一样的哈。